嗨，大家新年快乐，吉祥如意。那我们呢，最主要的还是一句话，我们向前进， OK， 我们大家连续不断的还是要学佛，我们要学佛才能够做佛。佛祖他老人家怎么办，怎么做，怎么解决问题，那我们也学他怎么做，怎么办，也怎么解决问题，怎么普度众生。因为最主要的就是我们就是那个众生啊， OK， 那我们受到利益，我们才能够度脱其他众生，才能够懂得怎么去帮助别人。那我们要怎么造福田呢？最主要的还是要累积福报福田供佛， OK， 然后呢要了解佛陀到底最珍惜的是谁。佛陀最珍惜的就是我们，佛陀最珍惜的就是众生。所以呢，既然我们有众生相，所以其实佛陀是爱我们的。好，我们要了解到，我们要自爱，才懂得能够互相联盟，我们大家修佛学佛的都一起能够联盟，把这个好的能量传出去，为一切众生向前进。谢谢。在此呢，祝愿大家吉祥如意，事事顺利，阖家安康，阖境平安。